台东富冈渔港也被吹得一片凌乱，市区同样乱糟糟，招牌路树倒满地之外，一栋饭店12层楼高的户外玻璃帷幕也被吹得摇摇欲坠。饭店外12楼高的玻璃帷幕在强风中摇摇欲坠。拱门的那一个嘛，哦，大片的玻璃窗片跟瓷砖在高空中摇摆，强风一阵阵的吹，就快掉落。附近居民发现，通报警方，合力在强风中拉封锁线。封锁线吹得啪啦啪啦响，4个路口全封路，就怕这玻璃帷幕瞬间掉落，砸到行经的民众跟车辆。到几点啊？等那个风小一点，从下午就守到现在。因为怕危险，这个会掉下来。警方强风中现场戒护，一直到晚上将近8点，一大片的玻璃帷幕抵不住强风狂吹，瞬间掉落，砸向对面的一间通讯行，一辆机车被砸中，玻璃瓷砖碎了一地，连路口的红绿灯号志杆也被砸中，整个断掉。根据当地气象站的资料，美级台风登陆之后，台东吹起了11级的强阵风，一整夜强风吹得呼呼叫，这也让热闹的中华路一段不少店家的帆布招牌被扯烂，3层楼高的大型铁皮招牌也整个被吹断掉在路上，所幸都没有砸伤人。美级台风的威力真的让大家心有余悸。记者邱俊明、张国胜 SNG 小组台东报道。